好，大家可能觉得可怕。我们现在到四至十三了，我们才到第十二个字啊，有没有？你十三堂课十二个字的，一堂课不到一个字，你们觉得很久？好，没关系，我们从 moves 这个字开始讲。我现在你会发现我的东西越来越有系统，越来越整理了。之后一到三讲的讲义，我会把它完整弄完以后，我再全部一起放上去。然后第四讲算是目前比较完整，因为完全照那个逻辑方法论建构出来这些东西。所以我们现在讲的 moves 就是这个深思啊、做梦、徘徊、流连，你会发现。都是那种心里面有所旋绕某些东西的这种感觉，我把它抽象一下给大家。牧师女神就说：“哎，你是我的牧师，就启发我很多东西。”所以这个字后来也有这种启发的意思。你就想一个东西不断在你心中悬挂的、悬荡的，它就是一种概念嘛，对不对？这个牧师就有这种启发人那种概念、那种感觉，所以他后来变什么？后来变什么？这个他直接是缪斯，像这个创作灵感这个叫牧师。你叫 muse， you are my muse， 这个常常出现在那种文学的词汇当中。那你看它这里的不管是名词啊，或是相关的，都是跟这种概念的流连有关系。做梦也是概念流连嘛，徘徊也是概念流连嘛。好，牧师当成这个动词的时候，当然就是概念的悬挂，那当然就变沉思跟冥想，像 contemplate 这个字嘛。那这里像 concentrate way 这样 ，think in a deeper concentrated way 这样。好，那。你自己那边一直想，那边讲事情，也可以用 moves 这个字。那同义词跟反义词的 moves 其实很少，所以我们很高兴，我们字变少了。那第一个当然是跟写诗的人有关系。你就想说，沉思的人，他有事没事就会想出一首诗讲出来。诗是什么东西？诗就是一种没有逻辑，不是不能这样讲。对我来讲，我以前心思填空没有答对过，对不对？我都没有 moves 嘛，对不对？那同义词 moves 有哪些？那你就想说。既然写诗的人，那这些 bard 啊、minstrel 啊这些东西，都是跟诗有关。像 bard 是一间美国的音乐学院，我就想着，哎，这个写诗的人的音乐学院听起来很不错，对不对 ？Poet tester 第四个很明显就跟这个写诗的人有关系嘛。那其他字看起来比较难，我们就来稍微讲一下。可像你看那 rhymester， 你会觉得 rhyme 是什么东西 ？rhyme 就是那种押韵节奏那种感觉，对不对？那就是押韵节奏的人。明显就是可能是写诗的人喽。那我们来看这 bard， 这 bard 这字，我第一次看到是在这个以前有个游戏叫做《绝东城之夜》或者是《博德之门》，它里面有很多那种美国那种奇幻文学的角色，这样英国奇幻文学的角色。那其中有一个最有名就是这种吟游诗人，到处去唱那什么唱诗的这种唱诗。哎，你想说诗为什么可以唱，对不对？为什么诗其实就像诗歌嘛，你以前学那个《诗经》这种东西。那唱的人，他们就吟游诗人一样，很妙，而且特别指这种 Celtic 民族、凯尔特族这样子。好，那这个 minstrel， 你看它的同义词只是用的 minstrel。这凯尔特族在以前玩入世纪帝国的时候，它是翻塞尔特人，对不对？这是一样字，但是可能是因为发音的不同，有些念可，有些念舍，所以有些变塞尔特，变凯尔特这样。好，那像诗人呢，我们也是 bard， 就是古代的说法，莎士比亚的别称，也叫 bard， 对吧？那 bardic 你觉得什么？你觉得诗人的这个字看起来很奇怪，我再把它记一下。这个字 bardic， 那 minstrel， 你就想这是什么？这跟 minister 好像有很像关系，对不对？有，它的确是有关系。为什么？因为这个字早期呢，它跟这个，它是一个跟 minister 很近的一个字，它是什么官？它官方的，有那种仆人的意思。那后来有点奇怪，出现什么娱乐家？你很奇怪，你就想说在宫廷里面去娱乐的那些弄臣。娱乐那些大臣的弄臣，他就是一个娱乐家，他也是个仆人。那这字后来就变成一个，哎，更越来越正面的字，越来越阶级越来越高，比较中性的字叫做歌手，对不对？那他当然也是我们跟刚刚那个 bard 是同样的意思，所以他有那种吟游诗人的意思，中世纪的这种。那后来你看他像比较复数的时候，就变成有那种歌团啊、歌唱团演员这一种。Minstrelly 是什么 ？Minstrelly 是这个技艺跟诗歌本身，而不是唱的那个人哦。Minstrelsy， 我们把它念对。好，那跟这个牧师有关的字也是蛮多。我们刚刚讲到你看 minstrels， 它不是一大堆吗 ？Rhymesters， versify， 我看一下，我们等一下我们查，应该是有，不用担心。嘿，没有出现吗？好 ，sorry， 那我们就把它贴上去。不行，这两个字还是蛮难的。这字看起来简单，但是这种诗又是不一样的诗。你看这是什么？打油诗的诗，还好我没记错这样。我们用这个好了 ，rhyme 就是音律的意思，其实也有那种押韵的意思。唱歌的时候，你总是会希望它能够比较顺的唱。像很多这种早期的歌，它背后都是 A E I O U 结尾的。那意大利的很多歌就是这样，因为意大利有很多这种 A I U 结尾的东西。这个是
Russify， 哇，这个字有没有觉得很难啊？我也觉得非常非常难，怎么办呢？像那个 rhyme 那个字，你会觉得比较简单，因为 rhyme 那个字是来自于什么？我看一下这里有没有那个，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词有没有办法解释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 rhyme 这个字。你 versify， 抱歉抱歉 ，versify， 给我一下时间。那为什么我们要讲这个字？因为我觉得它特别特别难。那你特别难的字，你就最好就是你能够就是去查一下它故事，它是来自于 versify 这个字。那 versify 是什么意思？它是去创作诗歌的这个东西叫 versify。那我们就觉得这个 versify 跟你学过的字的 convert verse 那个 verse 长得很像。哎，果然你有没有看 verse， 它出现 verse 这个东西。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意思呢？你有想过吗？大家一起来怎么样会来作诗 ？Versify， 我们看 from old French versify turn into verse， 所以它就直接把一个东西变成一首诗这个动作，就叫 versify。所以它来自于这个 verse 这个字，因为它这就是从 versus 比较这个东西来，它结合了什么 ？facile 这个字就是法文，应该是法文。哎，不是，我看这里什么 ？OK， 这是 PIE 文早期的这种 pre-Indo English 嘛，早期印度英文这样子。印度，印度对，好，我们先用印度这样翻好了。那他这个制作一个什么东西，制作一首诗，就是 versify 这个意思。所以这个字的字根还蛮重要的，你以后会看到蛮多的，应该不会太难的，对吧？就是 factory 也是这个字，你看 factory factory fact fact， 我们那时候学 faction 这个字也是这个东西，就 versify 这个。所以你这个 versify 是就是这个作诗的这个人喽，因为加 ier 嘛，对不对？我把它变简单一点，把它变英文来，把它缩小，好，缩小 ，OK，OK，、OK OK, 把它弄下来，噔噔。那这个跟它相关的字，当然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还有这个所谓女诗人，女诗人是女诗人叫 poetess， 那很明显就是你像那 waitress 这个字，把从 waiter 变 waitress， 服务生变服务生的女生版本。那桂冠诗人的 poet laureate 就是桂冠啊。桂冠是一种很高的荣誉嘛，对不对？你看，这国王或皇后把它带来的这种荣耀跟荣誉叫做 laureate， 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一种说法，很优美这样子。好，那下一个字 scope， 还有这个什么 troubadour， 这个字好难念。这个 scope 就是早期的古英文里面的这种 bard or poet， bard 是我们刚刚讲的吟游诗人嘛，还记得吟游诗什么时候吧？还记得 bardic 那个字吗？刚才讲过。Troubadour 是什么 ？Troubadour 它早期是有这种找到跟作曲人的意思。哎，你们觉得很奇怪，找到某个人找到某些东西，竟然可以变作曲，那你会有想说找到一种灵感，然后把它概念给做出来，就变一个作曲人。那后来就变成那种曲的发明人啊，或讲话的人。那在变讲话的人之后，就又变成哎到处唱人，游吟诗人。很明显答错是吟游诗人啊，他是游玩的游，大家不要搞错哦。那是我搞错了嘛，对不对？吟游诗人，好，吟游诗人。那你看啊，他早期的故事演进，我帮大家讲一遍。他跟这个字什么 tropic 也是有关系的，这个比较热带的字，但是他这个故事会比较有点曲折，在这边就不先讲，大家有空可以查一下。那像这个 epigrammatis， 这是你会想说，跟文法学家有关吗？其实没有什么关系啊。它只是后面长的文法这种词，跟没错啊，它的确是跟语言有关的词汇。但是它在讲什么？它讲这个诙谐的短诗跟警句。那专门写这种人的人，就是一个 epigrammatist， 就是警句家跟讽刺的诗人。那你会觉得说这是什么？什么是王德豪？那你觉得这个字是怎么来的？你会想要知道 epigram 是怎么来的？它是一个很重要，算是蛮重要的一个字根。那你觉得它字根怎么拆？你会觉得它直接拆 epi， 然后加 gram， 那你觉得 epi 是什么？你看他这样对吗？在什么之外，写在出门之外，有感而发，短刺逢 epic 我们知道史诗，可是这个解释不是很好，所以我们来看他的字根，哎，出现，哎，所以 gram 有像什么 ？Instagram 你知道吗？你有在用吗 ？Instagram 经典字对不对 ？Instagram 现在大家很流行的 Instagram， 每次有事没事就要把照片给放上去，然后让他们动来动去，叫 Instagram，ins 是什么？你就想 inst 是什么 ？instant 这个字，这个字是很，我觉得它这个标题出的很好，就是因为 instant 加 gram， 就立即把它写上去，然后就把它记变成 Instagram 这样子。那 epigram 当然就是有那个 epi 加这个 gram， epi 是什么东西？
Happy 是 upon to beside， 它都是介系词，有没有发现？在上面写，写上去，在边边写，在这上面这之中写都叫 Happy。 那这样写上去的东西叫什么？叫做警句，或者是这个讽刺诗人的这个吹写短诗，叫做 epigram 这样子。好，那 epigramic grammatic 这个字叫精简的，善用警句的风格，三个全部一起记就好。好，那下一个是 sonneteer。哇，这个字听起来就很难念，有吧？就不像英文一样。这字难不难？难。十四行诗人，拙劣诗人，怎么来的？早期这个 sonnet 这个字是声音很小的这种声音，叫做 sonnet。因为觉得 son 就很像那个以前音速小子 sonic， 有没有玩过这个游戏？音速小子他跑很快，那跟声音有关嘛？声音有关的速度就变音速喽。那你看哦，这个字它是一个 diminutive form of son， 它从 son。它是一直它的这种形式变送，这里当然不是那儿子那个上，不是那个字，因为意大利如果它是从意大利文来的，或者是这个法文来的，那你就学过意大利文就知道有个字，我们那时候学孝顺 filial piety， 因为这意大利的小孩叫 filial 啊，这就是小孩子的辈分的小孩子，这种就叫 filial 这样 ，piety 当然是礼节，那小孩子对大人的礼节就是孝顺嘛 ，piety p i e t y， 我来打 filial。Piety， 这我们之前提过，但是我只这边来稍微再提一下，就是说这个字跟这个上是没有关系的，那个上是那个上，这是意大利文的 e filio 在这边。好，那 sonnet 你看它本身也有这个十四行诗的意思，你就想它是怎么组合成，它是一个 son 加一个 net， 你可以这样去想，因为古代的网有这个横七啊竖七，你就想交织的样子，就像曼哈顿。它有大道跟街，街是横的，有没有？到160几街吧，还150几街，我忘记了。那边的上西区是哥伦比亚那样子，然后在中间以第几大道地方，有时候有 NYU 的很多大楼，就纽约大学那边插在那边一栋一栋。那棋盘状的这种状况，你就可以用 net 来描述。所以在纽约有一个球队叫做篮网队，大家有印象吗？我是觉得它取得很好，但是它跟那个纽约地形有没有关系，我不知道。只是我觉得刚好可以让大家联想。那上是声音，那声音加网子就变成十四行诗了，对不对？这是一种格律诗啊，这比较专业的词，但是常常出现在那种阅读测验中，所以我还是稍微讲一下故事。而且你不觉得它故事很好玩 ？Sonorous 当然跟这声音有关，那我们之前学过很多嘈杂，什么 vociferous 这种字嘛，跟声音有关，就 voice 这个字 vociferous， 让大家补一个字 vociferous 这样子。好。你看这类比很有趣，你写东西 scribble 写嘛 ，calligraphy 当然就是书法。那 sonnet 是什么 ？sonnet 是一种声音。那你觉得 dogerio 是什么？如果这边写，那 dogerio 是什么？哎，不知道对不对？你看他后面写说打，那你觉得这字是什么样的打法？他像上次之前那个什么，打油诗，哎，对啊，没错，他就打油诗的打，那你怎么记？你看这个字，我觉得他这里就写的还不错，我们可以用这个字。但有没有别的更好？你看他说 Dogerio， 它很有可能是来自于狗这个字，而且是非常搞笑的一种诗，叫 Dogerio， 所以我们就把它记起来。用哪一个比较好？那我们用这个好，这个比较特别可爱。好，那我们现在诗已经讲这么多有趣的诗以后，我们接下来讲 Rhapsode。一想到这个文学，我就觉得其实我之后有个专门针对 GRE 的这个文学单词，我要给大家介绍，大家就念文学文章会轻松很多，特别针对作者态度，因为那很多形容词很重要，不管是 GRE 的考试也好，或者是填空题，或者是阅读测验都很重要。Rhapsodes 当然是我们学过的狂想曲，这学音乐的人马上就知道，那我们看它怎么来的。那你想 Rhapsodes 是来自于它缝合或编织，因为早期有这个字，你看缝合或编织在哪边？有那 weave 的意思，你把东西慢慢的把它弄起来以后，把它编织起来，就从散的变编织起来，后来变什么东西？哦，不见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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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暂停一下，我把它找回来。啊，又回来了，喝一口水。那这个字来自于这个缝合或编织，我们刚刚讲，那它后来变成散的组成一个有系统的东西，后来就变成。音乐拿来被组成有系统的，把音乐符号就变组成有趣的东西，就叫做组成有系统的东西就变作曲。那后来它出现了狂喜的情绪跟表达的这种意思，那后来它就变什么？变狂想曲。你有没有觉得很神奇？为什么它这是1630年突然出现的这个意思？可是你可能也拉不出为什么，就想，哎，这跟情绪有关。你可以去想一部电影叫宫崎骏的电影叫《大提琴手》，他弹一弹那个猫啊，飞到天花板去了这样子。
那这个东西变狂想曲。那最有名的，不是最有名，就有个很有名的狂想曲叫 Croatia Rhapsody， 克罗埃西亚狂想曲，这很多人听过。我们这课程没有时间讲音乐，就是我也不是学音乐，只是说你有空可以听啊，那真的很好听。噔噔噔噔噔噔，好，我们不能唱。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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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结束。Oblique 当然是这弯曲的，我们很多人学过。那这个字呢，它早期是跟这种不向上弯曲是有关系。你看，它这里是为什么？它这个字的字根来自于 against， 然后来还有这 bend upward， 就不向上弯曲的字根，这是字根才对。把它先打一下这个字根，它的故事是从可能早期是来自于这个，你看哦，它是一种跟肌肉有关的东西，而是一种肌肉的形态，然后它跟这个 axis of body 有关，就跟这躯体的轴有关，那后来就变成什么？就变成弯曲。哎，怎么觉得很奇怪？你看哦，它这边有这个 slanting sidelong indirect， 第一个是斜的嘛， sidelong 什么？哎，边边很长叫什么？我们觉得这个字很神奇。Sideway 它就是很斜的、间接的、斜的，都是这个东西。Indirect 当然就比较不直接的嘛，对不对？可以这样去想。那这个故事，抱歉，手机响。它这个字，因为我们已经学过，但是我们只是把这个故事帮大家写一下。我应该要把它改成用逗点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不然会让大家有点误解，说它是这样演变过去。它只是说刚好都有这些意思，然后它时间慢慢。哦，这个可以用箭头慢慢过去这样子。好，那你看我，哦，这个 lay 跟这 listus 它都是有弯曲的意思。它这是 PIE， 就是早期我刚刚讲 Pre-Indo-English， 那另外一个是拉丁的这个字根，它有这种印象演变先后顺序，那接下来最后就变成什么？最后变斜的这样子。我把这手机关掉，不好意思。那 oblique 当然跟这个什么？Incline， 你看第一个字 incline， 你会觉得 incline， 难道你不是那 inclination 那个 incline 吗？没错嘛，它是一种倾向的意思。但一个东西嘛，往那边倾向表示怎样？它不是原来的直的样子，它本来是很正直或怎么样的，它就被弄歪了，所以它是斜的，或者是怎么样？不垂直也不平行。你看这描述把它弄得更复杂，但是这就是斜的意思。好，这个没有直角也叫做 oblique， 你要注意哦，因为这在 GRE 数学单字会不会这样考，不知道，没有人知道。但是我们是刚才讲说它有这个没有直角的意思，因为没有直角就是不垂直也不平行嘛，对不对？也是它的一种。那第二个是不直接的，拐弯抹角，这个字就很多啊， obscure 啊， devious， underhanded， 为什么这个可怕？如果它跟这三个同义词的话，那你知道 obscure 多少同义词吗？那不透明的有没有那一系列词？看不清楚的、朦胧的这样子 ，devious， 哇，偏差的，哇，这跟犯罪那边又快要连接上关系，什么 delinquent 那些东西都开始可以放进去。因为这 oblique 虽然一开始它是指这种，比如说几何上的斜的，但是如果你又再加上你这个人的道德上偏了，那你就变 devious， 或者你行为上有偏了也叫 devious。Underhanded 什么，在人家的手下做，那时候我们学过叫做。偷偷摸摸的嘛，对不对？秘密的、卑劣的，人手不足的是比较神奇的，就是哎，你的下面的手不够用这样子。但是我们不要把它搞那么复杂，我们现在回去，我们继续看这个 oblique， 它第三个意思、第四个意思就没有这么的重要。好 ，situated obliquely and having one end not inserted on bone 这样子，这句话我觉得好难呐、啊，自己回去想一下什么意思，用逻辑去想哦，什么叫 having one end？And not inserted on bone 这样子，然后 taken from airplane with the camera directly horizontally or diagonally downward， 你会觉得很难，这是一种照相的方式，什么样的照相方式呢？从哪边照去想一下，他这里说飞机嘛，对不对？往水平的或者是这个对角线往下，对不对？去想一下那个画面。我跟你讲，我看到这种很难的这种词，我所谓难不是难在它的没有同义词。而是难在他全部用这种简单的叙述出一个你没办法想象的东西的时候，如果这种东西出现在不管你 GMAT 的阅读，它单字都简单，或出现在所谓的 GRE 的阅读，或甚至别的考试的阅读，你要怎么办？或在课本上，你要去想那个几何的画面。你看这个 oblique 跟斜的有关，你要去幻想，不是幻想，你要去联想那个几何的话，你不要用单字的方式去理解，因为用单字的方式去理解一个空间中的方向是没有太大的帮助的。这个东西就在描述空间，你看它第一个解释，像一方倾斜或扭曲，你可能还没记起来，对不对？
但是如果你把 OB 然后想到一个弯弯曲曲的东西，你可能就把它记起来，所以这是一种联想的方式，就像小孩子看到东西然后去联想一样。好，那你看他那个第一个句子 gave the eavesdropper an oblique glance out of the corner of her eye， 什么意思？从他这个眼睛的角落怎么样，给了他一个怎么样的，什么叫 eavesdropper， 一个什么样的斜视。 eavesdropper 是什么？这句话有没有很难？偷听者。所以这句话就算你不知道什么叫做 eavesdropper， 那要怎么去解释这个 eavesdropper？ 你要从句子整句话去想说，诶，我会给谁一个斜视在角落上 out of the corner， 就是他眼，就是 corner of her eye， 就是他的眼角，给了一个人一个斜视，那这个人是好的还不好的？ GRE 填空题你都要填一个不好的嘛，因为你给人斜视通常不是好事情，也不能说百分之百，但是我们要用比较逻辑比较正常的方式去推理它，这 eavesdropper 绝对不是件好的东西。好，那我们来看接下来这个很可怕的 oblique 这个同义词，这跟斜的都有关， askew 啊， aslant 啊， atilt 啊， ori， 这看起来很难，但是你就怎么样，你去记 skew， 你去 slant， 还有 tilt， 还有 right 这个字，这四个字都是加个 a， right 这个字我看过，这个字比较难一点， right 我们学过，它是扭曲的意思，我们之前学过啊，讽刺性的幽默，对啊，这我们学过。那这里重点是扭曲，你看哦，加个 2， 就加个动词强化， tilt 也是斜的加个动词强化， slant 也是斜的加个动词强化， skew 也是斜加个动词强化，这我们在字根有讲过，那字根最近没有时间做，很抱歉。那 cock hoop 是什么？等一下讲，我们先讲 skew， 它早期来自就直接来 skew 这个字，这句话在那个钢铁人的那个电影里面演过，就是 Captain America 第三集里面，他讲那个 Captain America 是自己要去救那个九头蛇的那个坏蛋的弟弟，就是说培养出来弟弟，然后那个钢铁人跟他说 your， 我记得他讲 insight 还 perception 吧， is askew， 就是 your judgment， 你的判断能力是倾斜的。什么叫判断能力是倾斜的？你不觉得很奇怪？那表示这个人判断不公正，懂吗？就是判断不公正，判断力是个抽象的名词。好，你当然可以讲这话挂歪的或戴歪的帽子，但是你可以说你要判断倾斜，就判断 有问题。那 aslant， 那 slant 也是斜的， aslant 这个字来自于 slope 这个字，你学过微积分就知道 slope 是什么，它增加你增加，它变形，它往下你往下，它往上你往上，它这种关系可以这样想，这样子。好， slant 演变成这个出现 slant， 那就出现又出现了 a slant， 就变倾斜的，所以它变什么？变副词了，很神奇哦。那 tilt 它有这副词有形容词的意思，很明显是来自 tilt 这个意思。那 tilt 是什么？ tilt 这字可能大家还是比较不熟，还是给大家看一下，字也是很多，对不对？它竟然有争议的意思，还有速度，还有倾斜，还有偏见。那你觉得争议跟速度为什么会出现在这边？你觉得奇怪？你看它的中文版本，我们又没有看到它有争议的速度，可是它出现这个攻击某人某事通缉嘛，那我们觉得很神奇。这个字我还是贴起来，这字蛮难，不行，这字把它贴起来。那你觉得这个字这个意思这么多，你要怎么把它抽象出来？我们再做一次，我们现在已经讲很多很多周了，所以我们要让大家知道倾斜，然后接下来一种会出现刺杀，然后再出现攻击，然后言语抨击。那你觉得这些词的共同特性是什么？就让一个正的东西变成不是正的。你可以这样去想，你让一个本来正直的人变得不是正直的，把东西本来是正的变成歪的，这个 tilt 就有这个意思，对吧？你就想踢他一脚，叫 tilt， 踢他一脚，我们把它记下来，这是我想要谐音的，踢他一脚。我很常用这个女性，她不代表我很常用这个字，我在讲什么屁啊？我就是很可能就太常跟同学聊天打到这个字，好，但是我还是比较多男性的她，不要担心，我在讲什么？好 ，tilt 是什么 ？tilt 是这个。有这种倾斜斜的意思都有这个，好，这名词我们就不讲，这样太这大家自己看。这是什么 ？Arrive， 这不念 ori， 刚念错，这念 arrive， 因为这字来自于 right， 我们刚看过了。那这字当然就歪曲斜啊，还有副词有形容词的用法。那衣服全都歪歪扭扭的，这很奇怪。你上面讲这个失误还可以接受，你看这个字叫 miss 跟 wrongly， all plans went ori。你就想说他本来要依照计划行进，却没有依照计划行进就变这样。那 amiss 这个字，哦天哪，字同义词都很难，有没有？ straight imperfectly 还好， faulty imperfect。 好，那我们就用这个好了。这个字其实你要记很简单啊， amiss 就是什么，就 miss 加2嘛，对不对？就你就失去了什么东西，或者是你就是你失误了什么东西，
所以就偏掉，不要因为加变成 Amiss 就看不懂，对不对？因为我以前都哦，天啊，这什么怪字？就后来发现就是加 Miss 这样，啊，错误啊，不完美的，有瑕疵的、啊，还有这个 out of place in given circumstances 嘛，把它记一下。Cock a hoop， 我们终于回到我们刚刚那个东西了，得意洋洋的。也很奇怪，上次我们讲有关 cock 的字，要不是攻击，就是有关男性生殖器官。我们这边终于有好字了，那为什么？因为你看它的原始故事来源 ，set the cock on the hoop。cock 这里是什么东西？那是这里是什么东西？你什么东西会放到这个圈跟环跟箍上面？这也是攻击吗？应该不是吧？哎、嗯，应该出现，又出现这只雄居啊、雄志啊，各种各样的兄弟老朋友也都不是啊，得意洋洋的 cock a hoop。你看他这里有讲这个东西，对不对？但你会不会觉得这个 cock on set the cock on the cook 到底是什么东西？有这么多的鸡哦，废话，不会骂脏话哦。竖起还找不到，那龙头兄弟，你觉得这里是什么东西被放到这个圈啊、环啊这些东西上面？有没有觉得很奇怪？悬塞吗？可能哦，我觉得就是那个上面那个悬塞，可以开考克这种人可以开酒瓶的那个是吗？是那上面那个东西吗？先不管，哇，这个字好难，好不管。那 cock a hoop 就得意洋洋的，哎，这个字你就去想说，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 ，set the cock on the hoop 这个圈环的时候，就表示你很开心的意思，所以这个字话就变得意洋洋，他真的是这个意思。Robert's cock a hoop about his， 你看他得到新工作的话，就到处炫耀这个动作。Cock eyes， 你看也是 cock 相关的，意思什么？开始跟攻击有很多有关的字。它这也是斜的意思啊，就是你要想说，我们这里在讲倾斜，那这个斜的眼睛，你可以讲就是这个。我们来看它的字根好，因为觉得奇怪，我们一定要搞不好跟这卡真的是有关。我们搞不好来帮大家查一下，很有趣耶，真的很有趣的字。你想要攻击这个字，好，看一下这里在讲什么。Cock eye， 它是来自于 squint eye。那 cock 是什么东西？它是动词的 cock。那动词的 cock 是什么东西呢？动词的攻击。哦，它有打击的意思。我来把它贴上去打，给大家看一下 cock。这样就记起来了，我们就不用那么辛苦。因为我们下面还有喝醉，这跟那个眼睛斜斜的可能是有关系嘛，对不对？因为就是没有办法直直的看人。好，那我们来看这里的 cock eye。丢。OK， to fight， to swagger， 打架啊，或是摇摇摆摆的走啊， to raise or draw back the hammer or cock of gun， 巴拉一大堆，都是 familiar for fun。OK， 所以这跟开枪有关系。The cock head， 最后演变成什么东西 ？The cock head is merely one with a turn up brim， such as military and naval officers wear on full dress occasions， 是不是很正式的一种戴帽子的方式？嗯。所以你讲话讲太快，叫做 have cocked， 很怪哦。我们之前学 cocky 那个字是很自以为是的，但这里的 have cocked， 这我这真的是第一次看到。所以他后来就怎样？会不会是因为喝醉酒的关系，所以你讲话讲的很快，就衍生成后面的喝醉酒一样，这是有可能的。好 ，with the cock lift to the first catch at which position the trigger does not act is recorded。在1750年出现下面这个意思，大家慢慢去理，这不是很难的，要我再翻译吗？应该不用。那 crook 是什么？ crook 是有这个歪的啊，扭曲的弯曲，也是我们以前学过一个字叫 creek， 可是 creek 是指小溪的意思，可是你可以想 a crook creek 就是弯曲的小溪，歪的这个弯曲的这个河流可以一起记 creek 这个字。那我们这里现在讲 crook 这个字，它早期是来自于犯罪跟扭曲这种东西，因为他们认为犯罪是一个扭曲的人，那他这个字可能跟勾住还有角落有他的关系。你就想说被勾住或在角落，他们共同特色可能就是有弯弯的部分，这样角落也是一个夹角嘛，还是弯的部分。那这些字都跟什么有关？都跟什么 crochet 啊、croquet 啊、什么 crochet 啊这些字 ，encroach 这些字有关系。那我们先把这 crook 讲完。crook 当然还有这个不老实的、不正当。这里歪的是什么？这里是歪的一个人的经营方式或品格上的歪叫做 crooked， 所以这个字也可以拿来骂人这样子，对吧 ？crooked， a crooked businessman， a crooked deal 这样。那这些字都跟我们现在这个字根有关，跟 crook 字根有关系。那这些字有
第一个字是什么？这字每个字都很难，我那时候看我觉得怎么这么难？这样 crooked 这个字我也没看过，我们来看底下有没有写。那有，好，第一个是什么 ？crosshair 权杖，然后再下来什么 ？crotch 分叉处，歪叉压叉跨步 crochet 怪响奇响小钩 ，crocket 锤球游戏 ，crouch 因为看过一部电影叫 Hidden Dragon Crouching Tiger 叫卧虎藏龙，就是这个字。Crouching Dragon 卧龙藏虎还是卧虎藏龙的人 ，Hidden Tiger Crouching Dragon 这样子 ，and crouch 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讲。但你我现在要你做一件事，这几个东西 ，crochet、crozier、还有 crouch、crochet、还有 crocket， 还有这甚至 crouch， 它除了这种歪的，还有什么？它有根直的东西被弄歪了，你有发现？这里有根直的东西，因为打这个锤球需要那个锤子。那这里有个小钩。那你小钩歪掉，你就出现怪响跟奇响。这个是什么？这就是分叉处，两根东西插在一起，就很像那个角落那种感觉，有没有？两个东西对插。那权杖就是一根直的那个东西，它没有被歪掉。那 crochet 或 crochet 是什么 ？crochet 很明显就是长的这个东西，前面两个是比较跟直线有关系的东西，后面开始出现弯弯曲曲这样子。好，那。这个字我们就讲到这边，这字难是难在后面这个字 crook 这个后面这一系列这个东西，因为我觉得怎么那么奇怪，那时候看怎么每个字都不认识的，然后都是很可怕的名词，而且这些词很多是考过。那最常用的反而是这个动词 encroach， encroach 是什么？它是来自于早期的 encroacher， 就是有那种把它抓住啊，或把你也 hook 住 ，hook 就是虎克船长那个钩子，它就是 hook。那你有没有看过一部电影叫《午夜巴黎》？就那个男主角写了一本很不错的小说，他念了第一段给很多人听，然后其中女主角就说，It's a good open， I'm hooked， H-O-O-K-E-D， 我被 hooked 是什么意思？就我被吸引住，我被你勾住，这个字叫 hook。 所以这里侵犯、侵蚀、蚕食是逐渐的把它用温水煮青蛙的方式给 hook 住，你可以这样去想。它真的是这样慢慢演化来，我只是讲比较生动一点。encroach 这个字，你不要想说那个 croach 是蟑螂，然后 encroach 就是很多蟑螂把它弄在一起，你家就被侵占。你也是可以这样想，那 cockroach 那个字，可是我觉得这样有点蠢，这样。那这是一种记忆方式。那 lacrosse 这个字 ，lacrosse 这个字，我们以前小时候就可能国中课本看过，曲棍球，不是，那是美国的国中课本有这个字，我那时候看到这个字有点吓到，怎么这个字？你看，我们来看这个刚刚的 crosshair 这个字，我就把它讲清楚。这个字根有什么意思？长棍有没有 ？With a curve end， 表示它在它的那个长棍的边边的地方，它是怎样？它是弯曲的这样子，它的角，它的最后一段是弯曲的，所以有那个锤球的那个东西有没有？就这种东西 ，lacrosse 都很像。好，这个字的名词我们知道它中文就好，那英文比中文还不好解释，因为你根本没玩过这游戏。所以你看 ，a game play on field by two teams of ten players， 那你就想说是篮球吗？不是啊，你 which each player has a long stick， 你就知道是不是 ，with a net on the end of this and uses this to throw catch and carry a small ball， 这样你也没玩过，但你就去想象这些东西的画面。这个东西为什么要去想？想你以后在美国或在什么地方看到那种。很多文字叙述的规定，但都你都看得懂，只是你没办法想象那个画面，你就没办法使用那个规则手册。好，我们现在回到 oblique 第一个意思，它有这个 list， 像那个就是倾斜的嘛，所以这我们这 listing 就想说，这不列表的意思，不是，这里不是，它是来自于倾向某人的欲望，那最后变成倾斜。那 list 你会觉得跟可能跟 lust 有关系吗？我们小时候学过一个很奇怪的字，叫做 lust。UST， 我真的觉得它是有关系，只是它这边字根还没有这样有写出来。那这 lust 是什么东西 ？pleasure、delight、wish 嘛，都是很想要的这种东西，或很热情的这种东西叫 lust。那这个字是中文是什么？当然就强烈的欲望，源于 lust。但是我觉得它有可能跟这个 list 有关，有没有？它可能过去就是来自于这个字。我们来看一下它有没有可能这个字 ，lust。你看它有 pleasure 跟 desire 这个东西，可是我们不知道有，你看古老的动词 list， 你看果然没有猜错，对不对？很开心我们都猜对了，你们学越多猜越多，这样越猜越对。好，把它贴进来，很高兴，又越来越念越有成就感，这样。
所以我们要不能对自己妄自菲薄，菲薄啊！我也是英文不是很好，慢慢讲才越讲越好啊，对不对？大家继续努力。这 list 当然可以指传册倾斜，这我们以前讲过。那我现在只是把它提过来 ，lopsided 也讲过 ，obcure 就比较难一点，再复习一下下。那我们这次用英文，它有不是完美的平衡，所以它有这种倾斜的意思。那它这个 eccentric 跟 unconventional， 诶，为什么古怪的？还有这个非传统，表示它什么东西倾斜了，它的传统规范倾斜了，所以就变古怪的这样子。还有非传统的，那 pitch 是什么 ？pitch 不是那投球那个 pitch， 这里不是，这里是指它这个也是斜坡这个意思，屋顶的意思。那你要怎么记这个字？你就直接记投手会投曲球吧，这样还比较好记一点，对不对？投手会投曲球。好 ，pitch 的还有什么？就是它的形容词，所以表示它的这个屋顶斜掉。slant 我们刚才讲过，我们再看一次，就 a slant 那个 slant。我之所以要再贴，是因为这个字我以前记了很久记不起来，我决定多记几次，让大家就多看一点喽。这里可以指这样倾向性的报道，就是偏狭的报道。这个字相当于就是那种 bias 的意思在，所以这意思蛮重要的，因为它也不是不常用的东西，所以你如果出现 slant， 你也可以用 bias 这种比较倾斜的字去讲，就是偏见 slanted 就直接是有偏见 ，slanting、slantwise 这都是。tip 很可怕，它到第二个意思才开始有这个 tilt 跟 cant 的意思，都是倾斜跟翻转的意思。那这个字比也是很少用，但是为什么会在这边？你们想说 tip， 你那时候想到什么字？给小费有吗？给小费还会让人家第一个解释，你看是让人家不开心，当然不是啊，这是动词 ，tip 当然也可以当给小费的动词，可是它正负意思完全不一样，而且这还有倾斜翻转的意思，跟你想象的也都不太一样。你把东西整个打翻，你看 topple 这个字 ，lean 就是倾斜的躺在那边，那 slant 就是刚刚的斜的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字跟你想象的不一样，那是要把它记起来这样子。然后下面这些句子可以看一下。那我们跟这 oblique 有关的字还是蛮多的。那前面很简单啊，像不对称的这些字啊 ，asymmetrical、unbalanced、symmetrical 这都一样的意思。那比较难的就是在扭曲的里面有一个字比较难 ，disorder 是比较偏向是，你会不会觉得它是没有秩序的？还是我们来把它检验一下？我那时候看就觉得，因为这不是没有秩序的嘛，应该没有秩序 ，unruly 啊，对吧？那它真的有所谓的倾斜的意思吗？你会觉得很奇怪。那当然，你可以说这个人精神有问题，叫做 disorder， 精神有问题，或者是道，就是他没办法理解正常人的这个道德规范，所以他就有这个精神疾病了嘛。然后他就演，难道真的可以演变成这种所谓的，你看 not functional in a normal orderly healthy way， 就是这个人心理有问题，就是 distorted minded。所以或许他讲的要讲的是那种心灵上的扭曲，那种 distorted 也是那种报道扭曲或什么扭曲的吧 ，irregular 当然是那种不规则的状况 ，control 比较难一点。那这个字你可以拆成两个字，就是 con 加 tort， 共同扭转跟扭曲的意思。那 contorted 呢 ？contorted 当然是它的这个形容词，那可以用在这 limbs 啊 branch 就是比较具体一点的东西。那接下来 contortion 当然就是你看脸部啊、身体的都可以。contortion 你你要扭什么东西啊？这就是什么人？这些人可以把自己的身体扭的你看不出来的样子，那表示他是专门做特技的。没错，就是做特技那种药，可以扭得很厉害的人，做瑜伽什么。Out of plumb 这是它的同义词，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字，就是不垂直。好，那跟它相反的词还是蛮多的，但是我们现在已经38分钟，要不要讲这相反词？看一下会不会太多。好，我们就把这相反词讲完。那相反词是这个 even 啊、level、straight 这些字。那前面的有比较接近的这些反义词，有像有秩序的、有规则，因为我们刚刚讲斜的嘛。那我们现在回到不斜的东西，就是有秩序 ，orderly、regular、uniform。uniform 有一致的，你看几率分布里面有一致分布，平衡对称的 balance、symmetrical 都很简单。那比较难的，我反而觉得哦，这 even， 你第一次看 even， 怎么会有 even？ 不平衡的意思吗？不止哦，它还有这个不倾斜的意思，也可以用 even。那 level 也有这个意思，那 level 你以前学过都是什么？都等级啊，对不对？那 level、flat、plane、even、smooth， 它都是什么意思？没有弯曲，或者是没有曲线，或者是没有不规则的平面，都是这些字都可以用。那 level 强调躺在平行线上面，也很奇怪 ，lies on a line，
parallel with the horizon 这个字很神奇嘛，这我不知道，我担心我理解错误，大家帮我想一下。但你可以把大草原想成 level 的东西，就整个大片平平的那种感觉叫 level。那这个 flat 很明显就我们从小到大就是扁平，没有明显的曲线、凸起或凹陷的平，叫 flat， 平坦的比较好一点。那 plain 就当然是那个，你可以想那个Cartesian product 那个平面，那个数学上的平面。那 even 用在明显很平坦的平面叫 even。那 smooth 当然修饰过的光滑平面叫做 smooth 嘛。好，那我们今天大概先讲到这边，我们看之后来讲后面的这些剩下词汇，非常感谢。